安尼啊？弄到人无甲核实的，搁插队。看啥物看？我就是咧讲你啦，你哪会当安尼啊？哎呀，一定是要找我算张良生一条。张当遐尔啊粗残，会脏掉，我稳死的。紧回信嘞！哦，还搁弄人，卖啥？爱走！卖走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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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搁走啊？搁走！卖个爬！卖个爬！等你认错啊！重要代志我闹跑，你唔认错，我拍到你认错。是啦，大哥。卡扎，你讲做什么代志，我拢去做啊。今麦我去吃别人的头路，阮头家吩咐我代志，我当然嘛要去做。伊叫我去处理张仁兴，啊，唔是啊，是仁兴休假啊。是的啦，我唔是故意的，我一定要去处理啊。啥货啊？就是仁兴休假，伊抓到阮头家，阮头家又叫我甲船用火顶，甲伊淹死。淹死！啊！你想要甲我仁兴姐姐淹死？你是我在叫你用啊？啊！不是我，是阮头家啊。这种对付人的手段，你嘛真了解啊。其实我看到是仁兴休假，我嘛调工甲船的空用较细，雨水流入也较慢的。啊，敢有啊？迄速度我嘛用较灵的，伊让因有机会会当逃命。阿辉，你真少大胆呢，敢去阮仁兴？你下手阵钱都把伊小收起来啊！阮家这两三个囝，敢是你会当顶当的？我了神啊，就去要去找死是毋？仁兴休假无代志啊。你两个拢无代志，无代志算作啥？无心嘛去半条命。讲，你先把头眼想。张家良，你无乖呢，让伊乖乖听话。你唔讲，我跟你讲啊！我看是白队后生彭丽红啊。伊到底在倒位？找去找伊。我知影党的手段，也毋过病假就有款势，毋是你会使也会去的。而且，阮头家爸爸阁是院长，仁兴小姐也无死啊，就是淡薄仔惊着尔，敢袂使独尊独傻？无这款代志，敢欺负人就要承受报复，病假是管啥？阮放假嘛毋是伫咧食菜，行，卖啰嗦去创去。对。敢欺负仁兴姐姐啊，就是欠精啊！紧带我去找你的新头家，紧嘞！张当讲话哪会安尼啊？伊看起来怪怪的。紧嘞啦，紧带我去找伊欺负仁兴姐姐的人啦！好啦，我带恁去啊。啊！哎！啊！加拉！啊！加拉！你为什么啊？我不想紧，我去尿去。没尿啦，不要紧啊。找不好心，咱当找爸爸通公道啊！对了对了，爱通公道，就参像顶代恁替我通公道共款，啥拢袂当欺负咱家的人。